你就老实说出你现在为什么不穿衣服的原因就好了。对啊，你为什么不穿衣服啊？其实我知道哎、欸，你又知道啊？啊，你知道？不是，没有，我们不知道，所以你可以动成题目，没关系啊。对啊，你就打进去吧。对啊，你就打进 去,、啊、去吧。什么东西？哎、欸，撕。啊，你不是、啊、你不穿衣服，不就是因为那个原因吗？啊，游戏里也可以哦。啊，对，可以啊。没有游戏就跟你本人一样，你少来，我们都知道了。那个是游戏，就是你的人生啊。对啊，那个我们都知道你刚把内裤换一个颜色，也把 skin 换一个。好讲吗？法师正你咯。好。我总觉得我等一下应该可以吧？盖的题目很奇怪。啊哈！哎、欸，来了，来了，准备好了。我要带巧克力的、喔，酱油就很烂呢、欸。哎、欸，不是，有你这个，有你这个没问题吗？有你这个，哎、欸，不是，我没有说什么东西啊。法师，你这种烂题目啊！秋风，我这是让你有点怀念。杰、欸、克，杰克，你的也没好到哪里去，你知道吗？杰克，你的也好到哪里去？很有画面、欸。你们是不是一样啊？你们两个是一樣、啊、我相信你们，半斤八两吧。不是，我觉得最有问题的就是题目本身的，你知道吗？你是拐弯子说法是有问题了。他自己没那个能力，他要怪我。啊？什么没能力？哪个？题目本身有问题。没问题吗？你们有问题吗？有问题啦！他们观众不知道谁参加了。观众不知道谁参加，右边不都有 UID 吗？不懂啊，他们看不懂啊。Tape 看出来啊！我们要中文字，我们不要英文。这为什么会参加这种东西啊？真的有参加过？难盖哎、欸！真的参加过这种东西哦、啊？什么东西？你不会是盖我的吧，法师？啊、这看起来是你的名字啊！就是你在那边问参加的有谁啊你？不是那个是你吧？就是你吧？就是你啊！就是你啊！玩意儿。假的、啊，我好好奇哦。等一下可以详细一下这个内容，要多详细？那个内容过程，你想要参加是不是？不是很想。哎、欸、啊，我哎、欸，我大概知道是什么东西啊。你觉得你听得懂？有一点，其实不难懂啊、哎，不难懂啊。哎呦，尤其是你们还这种语气，我大概知道了。完蛋了。哎呦，这样你都听得懂，代表你很有经验。哎就三小，谢谢，不客气。赶紧批示啊！谢谢。有谁参加哦？今天有我嘛？姚法师、巧克力、杰克、欸，然后酱油新人哦，新人应该新人要介绍一下、啊、对不对？然后米菲，大魔王，够多人了。大魔王，要自我介绍一下啊！快点，剩下的时间等你自我介绍。对、啊，我们有讲话的时候，你都可以介绍，这是你的时间。快点、啊，快点 ，Your show time。怎么拿出玩家的头吗？赋予给大家，你要指定吗？玩啊，有指令吗？有啊。有啊。好，那你要帮你，我帮你。我传赖给你。DC 就好了。你要谁的头？杰克的。哎、欸，那帮我每个都杰克的，哎、欸，对、欸，你干脆 pick 每个人的好了，每个人都要，我每个人都要，谢谢。谢谢，除了我，给你很多头。好，有了。我换我，为什么这么好笑？哇，有人盖完了哎、欸！哇塞、啊，这么快哦、喔！大魔王盖完了、欸！哇塞，米菲你怎么这么快？你怎么这么快？对啊，米菲你这么快啊？发生什么事哦、啊？建筑小高手，你去特训了、喔？在你不知道的时候，不是啊，这个也不能盖得太具体啊，这个会被 ban 的啊。不会啦，那很正常，好不好？不要往这边编，我也不懂啊。这么简单，不要往那个方向想过去就好了，很正常的解释，好不好？健康，也、yeah. 对啊，这么健康，有人看得出来吗？我都看不出来这什么鬼、啊。
我难看。清新健康有没有？清新健康。哦、可不可以给我个秋风的头啊？我需要它。你没有资格用而已，你是个变态。哦不。不行，这有关我的题目的重要性啊！我需要。你为什么不穿衣服？我回过神来就变这样子啊！这个啊，我把贴 DC。好。所以你不穿的衣服的理由，就是因为你断片，然后被人家脱光衣服。谁？前面是自己，后面是那个你要的对象。啊！哦、oh, ，yes。我的对象 ，OK。嘿，怎么可能歪、啊？我这完美啊！好好好。啊，白痴！你给我的头干嘛？按错了，按错了。前面他给我，他给我我的头。Yeah。Yeah。认真，认真的盖，可以盖短一点啊。哦，不是，这个真的很抽象，这个要难，要盖也很难呢。发挥你的想象力。哎、欸，不是，它有一个超能力，有一个动词超级不可能在创世者里面呈现的。那你就把它盖出来。对，只要有信心。有什么不能在创世神呈现的？我不信，我不信，完美的圆，有完美的圆可以啊，完美的圆可以啊，那个铁轨，你盖大一点就可以了，可以啊，你把雪球放在地上就有啦，铁轨转一圈，超粉，你把向日葵放地上就有了，哦也是啦，天哪，我觉得我盖的简直完美啊。好了，这样就好了，这样就好了。浮夸了，浮夸了。我在你后面，我等一下就嘴爆你了。我在你后面，我在你后面。哎、欸，旗帜怎么合成的、啊？哇，射到天上去了！怎么回事？我准备好喽。真的你这么会射啊？我的天啊、嗯、你有权保持缄默。我以为你要讲什么。你有权保持缄默。好。嗯、我发现就算玩了那么多次，我盖人还是一个模样而已。所以你就是毫无长进。代表你死尝试努力过了，可是你知道人类真的很难变出来。那没关系啊，巧克力还不是一样，堪称完美哎、欸。对啊，没有人在乎你盖出什么人，好不好？Perfect man 呢、欸、？Perfect man， 变成乌龟妹妹。我刚练科学面，科学面，你饿了吗？啊！但1.14。不能用旗帜吗？蓝色之类的，可以吧？可以吧？弄不，怎么弄不出来啊？那个用织布机，织布机，织布机哦。每个人哦，真的完全没有过这种，好像有点不好意思。现在就是你用的时刻了。你要害大家黄标了、啊。我早就已经，自从进来的那一刻起，你就害大家黄标了。原来你会有自知之明哦、不能玩啊啊哎呦你好开心哦你怎么那么开心我没那么开心哦你怎么那么开心比较好他最后强制传送吗不会会啊你想吗？下一期场可以。好啊，好啊，这比较刺激。因为他盖超快，他其实都在暗示你们好慢哦。他在呛，变相呛我们是不是？他是完成的人啊。
他有这个要求，我懂了，我们被呛了。当他有这个要求就很明显。好，就这个。不是，米菲是不是有点无聊了？还行，稍微有一点，没有啊。好啦，就这样了啦。可以啦，按下去就好了。很完美了啦，不用改了。好棒啊！你想连这样我都会觉得自己完美了，你怕屁啊？我要按下去了。哎、欸，哎、欸，哎、欸，按下去，要多久喽、欸？按下去再盖有没有？按下去要多久啊？要多久？麻烦你的巨作完成，法师，你的巨作要何时啊？不行不行，这个又要去，真的好像有点对，还是按。来了来了！这什么？酱油？你这是什么完美的东西？这不是很完美？天哪！啊、为什么这个时候要不穿衣服？不是为什么他盖的这个东西下面会出水啊？没有那个，没有那个，那个水应该还在流动吧？哦，所以下面，所以下面没出水哦，没有、哦欸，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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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出水，到底是什么、啊？那个、啊，应该是这个吧？哎、欸，等一下，屁孩，你有照着真正的原因打，你没穿衣服？他只有一个人，什么真正的原因？就是那一次之后啊，你没有穿衣服的原因啊？我其实听不懂啊，你越讲越……啊、不是啊，我赖你好了啊，没开啦。不是你这个哇天啊！我觉得你们两个是有事吗？你们都私下沟通有无的、哦，没有啊，没有啊，还要讲秘密耶！大家在一起还讲秘密，对啊，没有啦，我赖已经被盗了啦，真的、啊？秘密？那我先把你封锁、啊。不会啊，放心，不会有那种什么纠团买肉干的好不好？先封锁你，先封锁你，谈什么啊？那你赖多少，我们才要封锁你啊？对啊，对啊，进去。我们要有你的赖才可以封锁、啊。可能你们都没有他的赖哦。对，我对你还蛮好的吗？不是，我这边我应该没有巧克力跟酱油的而已啦，剩下应该哎，杰、欸、克，完了，我们被排挤了。对啊，被排挤了啦。你居然连米菲的赖都有，还没有我的。不是我，哎、欸，巧克力我，巧克力我加你，真的。不是巧克力，你也有我的赖啊。那所以我可以封锁你啊。我找一下我先检举其实这个很我可能加字进去我那会变超级长的你们猜个题目要猜多久你们猜完了我要等待一下可是那题目我看不到我想找他的十二个字内十二个字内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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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了算了算了算了一二三四有法师在强制传送导弹然后超过十个字了算了真的是又剩你啊我知道为什么杰克用旗帜了这个好北齐好、啊、很可爱啊我的天啊来了来了这样你最好好猜、啊、你是什么烂烂、啊、东西哦、喔、不是这个是什么啦这个最好用这个、欸、那个头可以来一下指令吗？那DC 有DC 有，要死灯哦。OK， 等一下等一下，哎、欸，这个等一下，这个不就是我刚刚猜的那个吗？然后就我现在又一模一样的东西哦，是假的？嗯啊，看来有人做一样的事，那你们要一起？欸、天哪，可不可以一起做那件事情拍影片了？可不可以搬上一栋的建筑过来啊？直接复制过来，可不可以？发挥你的创意了。这么懒呢、啊，懒鬼哦！没有，其实我不会。小可不可以大一点？盖个。天哪！这是参考图。哎、欸，是这个吗？哎、欸、哦，拿到了，太好了。还有这个吗？不好意思，再看一下。我要盖个大的。哎、欸，对哦，我又需要杰克的头了。又需要哇！你这收集头狂魔，直接给你，刚好我也要拿头。欸、我刚才在布置哎，谢谢。我可能一大很多小，他捡不起来，他不会翻空中哎，好可爱哦、喔。
好可爱。嗯啊，就一颗杰克的头在那边悬在半空中。嗯，耶、yeah。嗯，我要怎么盖出那个名词嘞？这是个好问题、啊。忘记我刚刚人是什么颜色的，尴尬。想出这个题目的人也太污了吧？啊、是这个吧？谁一定是米菲把我的题目猜歪了？我哪有？我觉得我写的很正常。其实我没有做过这种事，先盖别个部分好了。哪种事？还好我没有猜自己的目的是。头，真的很糟糕哎、欸！怎么这里人都怪怪的？哎、欸，瑶，你的裤子是蓝色的吗？我看一下，黑色的，黑色的。我说人色啦。他说内裤啦。啊、人色真的是黑色的、啊，人色真的是黑色的啊！我会带人色啦。什么内裤啦？你这个内裤人没资格抢我。内裤。我就是这样才有资格可以看。